肺热生疮成痈，这就是肺痈、肺脓肿。这个病现在很少见了，但是它的理论仍然可以使用。肺痈都很熟悉的，这里面有2个理论问题。第一个，它是痰热壅盛，然后出现了成痈化脓。那么我们在治疗相关的其他肺系疾病的时候，可以参照它的一些理论和方药，其中尤其是什么呢？尤其是肺与大肠相表里这样的一种论述，对于我们治疗肺部的严重感染是有帮助的。第二个，成痈化脓的时候，要用到加味桔梗汤，桔梗要用到10克到15克，一般的用量是3到5克。因为桔梗是比较辛温相燥的，有头痛头昏的人，有血压高的人，有肝火的人，一般不主张使用。但是有一部分病人现在见得蛮多的，他就是胸闷咳嗽，痰多不太容易咳出来，或者咳出来也是痰多，我们可以用点加味桔梗汤，把桔梗的分量加重一点，有的临床效果还不错的，但是注意观察它的其他反应。